世事变化，思念是为安怎？现在情绪在南半，心事犹原为你弹。我头看往事烟花，寂寞是阮的命。无无青春付出的生命，往找冷，像梦一段，声声唱出心痛，唱到今夜，脚手嘛是孤单，行过青春最后的注定，阮一生受尽折磨，情海袂当靠岸，只有看破，脚苦受惊。明知情绪在南半，心事犹原为你弹。我头看往事烟花，寂寞是阮的命。谢谢肖承佑。子红老师为我们做讲评。承佑，老师好。承佑，对了，你今天一讲，我就注意你一直在耸肩哦，那也是你的风格啊。但我觉得承佑有一点很好的是唱歌很有自己的风格。谢谢老师。但你这个歌并没有太多的展技，或者说飙高音或怎么样，但整体来说，我觉得给他听起来会觉得，哎，是一个有程度的唱法，我觉得很好。谢谢老师。承佑，老师好。就是刚才子荣老师不是讲说是一个比较好的程度的唱法吗？啊，我告诉你，我的看法，如果这句我认同的原因在于就是说，其实你已经有一点在教学了啊，就把这首歌当作要给学生的一个范本，你有找一些重点式的一些范本的方式唱给大家听，已经不像是在诠释一首这样的歌，我觉得啊，所以这个融合，我觉得。可能你们三个人啊，今天唱歌哦，它的这个完整性布局的完整性是比较完整的，就是我会很清楚你会把重点放在哪里，你想要给我什么样的感觉？